被摧毁之力，左手到右手，只需吹一口气。我爱变魔术，变出神秘礼物，乌拉乌拉 Q！ 哇，神奇的事情发生啦！好神奇啊！乌拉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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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乌拉啦啦乌拉乌拉 Q！ 乌拉啦啦啦。出又逃脱，你看不出奥秘。我爱变魔术，变出神秘礼物。乌拉乌拉 Q！ 哇，神奇的事情发生了！好神奇呀、啊！乌拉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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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乌拉啦啦乌拉乌拉 Q！ 乌拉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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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啦。你和我，智慧树前做游戏，欢乐多又多。小朋友，大家好，欢迎来到智慧树乐园。会战队，绿泡泡率领魔星战队，两组战队魔力对决，精彩不断。冠军团队将获得智慧树奖杯，究竟谁能够成为最后的胜利者？对决马上开始。智慧树，我爱变魔术特别节目《智慧小魔星》。还记得我们分别带领的是哪两个队吗？绿泡泡带领的是魔星战队。哎，那火火带领的就是智慧战队。哎，没错，在上一期的节目当中啊，我带领的这个魔星战队啊，可以说是先拔头筹，赢得了领先的优势。我觉得我们的这个智慧战队的小朋友表现的还是很出色的啊。那今天呢，我也派出了一个非常强的女队员，她就是彩虹小魔女邵静怡。我们一起先来认识一下。彩虹小魔女邵静怡，今年8岁，来自河南省许昌市。是个家务小能手，我喜欢运动，跳舞也是我的强项，不信你们看，就这个 feel 倍儿爽，当然变魔术才是我的最爱，这个 feel 倍儿爽，这就是我彩虹小魔女邵静怡。哇，这位小魔术师呢，一看，哎呀，就是颇具实力呀、啊，红果果。不过我不会因为啊你们现在暂时落后就让着你们，我们的比拼呢、啊、还将是针尖对麦芒。哎，那你们派出的是谁呢？是一位帅气的小伙子，人送外号神奇小子，他就是梁弘毅。神奇
小子梁弘毅，今年8岁，来自黑龙江省大庆市。大家好，我叫梁弘毅，今年我8岁了。我的生活很精彩，概括起来就3个字，各种玩。说实话，我是下得了厨房，滑得好旱冰，变得了魔术，嘿嘿，他们都说，小伙子不要太神奇哦。赶快让我们的好朋友小手琪琪请上这两位小小魔术师，有请。身边的呢，就是智慧战队的队员，彩虹小魔女。那喊出我们队的口号好不好？来，1、2、3，智慧之王，属我最强，我们是智慧战队。好，那站在我身边呢，就是代表我们魔星战队来应战的帅气的小伙子，来喊出咱们战队的口号，那就是魔力之星，超级能量。我们是魔星战队。那接下来呢，他们的出场顺序将会通过抽签来决定。好的，现在就到了你们抽签的时刻了，来吧，两位小小魔术师。哇，有所声势啊。是谁抽到了数字1，第一个进行表演呢？让我们一起来看看吧。请你把它画在上面，好不？好。我画一个漂亮的星星。画好啦，漂亮吧？好的，我把你画的桃心取下来。要做什么呢？小咕咚，请你检查一下，这是你画的吗？是的。然后这里还有几个橘子，对不对？请你选一个吧。哇，这么多橘子呀！小咕咚选一个最大的吧。确定吗？确定。可以顶到脑袋上吗？脑袋上，我试一试吧。哎呀，小咕咚的手臂太短了，脑袋太大了。那你就拿在手里好了。嗯，好吧。对呀。大家看动作还很优美嘛。然后我把这个丝巾放到手里，然后吹口气，丝巾就变没了。啊，丝巾变没了，去哪儿了？猜一猜。猜一猜。飞上天了。有可能。那你把橘子给我好吗？好吧。然后我把它捅开。哦，我们要吃橘子了，小朋友们，好吃的橘子。哎，我挖到了什么东西？啊？看一下，这是你的布吗？哇，就是小咕咚画的，怎么变到橘子里面去了？太神奇了，小朋友们，为他鼓个掌。看完神奇小子的表演之后呢，接下来上场的就是我们彩虹小魔女邵静怡的表演，一起来欣赏吧。
两个小小魔术师都已经表演完了，一会儿我们现场的小评委，你们支持谁？如果支持我们的梁弘毅啊，就举起我们的五角星。哎，如果支持我们的邵静怡呢，就举起手中的蓝色小手套啊。好，请做好准备，我们的投票开始了。究竟是哪个战队会获得本轮的胜利呢？答案稍后揭晓。首先我要感谢老师，感谢智慧树，因为我第一个魔术就是在智慧树我爱变魔术里学的。加油，我看好你。因为我见到邵静怡的时候，我发现她是一个非常好的苗子，但是呢她每次登台都会害羞，但今天在这个舞台上表现得非常的好，非常的优秀。我要为我的战队赢得一颗智慧星。乌拉拉，统计结果是神奇小子梁弘毅获得五票，彩虹小魔女邵静怡获得18票。今天获胜的是彩虹小魔女邵静怡。红果果带领的智慧战队获得一颗智慧星，战队比分1-1。恭喜我们的邵静怡小朋友获胜。好，一颗智慧星，来我为他鼓鼓掌好吗？你接下来有请我们的好朋友小丑琪琪，给他颁发奖牌。好，欢迎小丑琪琪。哇，太棒了，谢谢。太好了，我们的这个智慧战队终于有了一个智慧星。当然了，两位小朋友还将获得由我们栏目提供的精美礼物，那就是好玩的逻辑玩具。好的，截止到目前为止，前两场的比拼我们的两个战队打成了1-1。哇，那我相信接下来的节目一定是会非常的精彩啊。是的，我想呢我们的比拼一定会越来越激烈，给大家带来的魔术会越来越精彩。是的，那最后呢，来现场的小朋友到前面来。好，让我们一起喊出我们的口号，一起说去，我想去。我要去滑雪。不，我还是去堆雪人吧。大哥，大哥，你到底想干点什么呀？想干点什么呀？我要睡觉。大哥，大哥。
有情况，有情况，快走，快走。叔叔告诉你们啊，那边有很多好玩的玩具，要不要跟叔叔一块去玩？这太危险了。是呀是呀，电视机前的小朋友们，当你遇到陌生人时，是应该拒绝陌生人，是跟陌生人走呢？应该拒绝跟陌生人走。小朋友们，你们太棒了。是的，小朋友，你们别害怕，叔叔啊不是坏人，叔叔就是想跟你们交个朋友，你们看着啊。怎么样，棒棒糖送给你了。太危险了，幸亏我及时制止了。电视机前的小朋友们，他们应该是拒绝陌生人的糖果，还是接受陌生人给的糖果呢？应该拒绝陌生人给的糖果。哦，说得对，陌生人给的东西我们是不能要的。不行不行，老师说过陌生人东西不能要。我告诉你们，叔叔不是坏人，叔叔啊跟你妈妈是好朋友，让你妈妈跟你说啊，给你妈妈打个电话。停，哎呀，太危险了，太危险了。你能不能换换新台词啊？这确实很危险啊。电视机前的小朋友们，假如陌生人询问你的家庭住址、你爸爸妈妈的姓名、手机号等等，是应该告诉他们呢，还是不告诉他们呢？不能告诉陌生人。是的，记住，可千万不能随便把这些信息告诉陌生人哦。不能告诉你电话号码，不能说。哎，你谁啊？老师好。小咕嘟淼淼，你俩没事吧？嗯，没事没事。好，那我们去下一个地方玩吧。好，走啦，淼淼，我们去玩了。小朋友们，遇到陌生人，我们要注意什么呢？知道就跟我一起唱吧。遇到生人要注意，不要。跟他们去别的地方。如果有陌生人给我们糖果饮料，我们都不能要。不能告诉陌生人家庭住址和电话。小朋友们，你们都记住了吗？我是道哥。还有我，我是摩尔。再见。再见。再见。一起来学十二生肖武术操吧！敬礼，林立，树，赵，风，岩，牛，气，冲，天，冲，虎，生，威，动，如，脱，兔，龙，飞，凤，舞，印，蛇，猪，豆，万，马，奔，横，三，羊，开，泰，美，猴，现，豪，金，鸡，独，立，狗，尾，去，雕，金，猪。小朋友们，你们都学会了吗？让我们再来一遍吧。树照风年，树照风年，牛气冲天，牛气冲天，虎虎生威，虎虎生威，动
雕，狗尾续貂，金猪拱门，金猪拱门。小朋友们，我看到你们都学会了，你们真是太棒了。李泌，蜀道丰年，牛气冲天，虎虎生威，动如脱兔，龙飞凤舞，引蛇出洞，万马奔腾，山羊开泰，美猴献桃，金鸡独立，狗尾续貂，金猪拱门。是你们的好朋友红果果，咕噜咕噜，大家好，我是小咕咚，铃铃，我是你们的朋友，我叫铃铃。好的，铃铃，赶快告诉我们今天是哪位小朋友给我们写来的信吧。对呀，铃铃。好的，现在就让我们来看吧。亲爱的红果果、绿泡泡、小咕咚，你们好，我叫李雨萌，今年6岁了，我来自天津市。今天我给你们带来了一首摇滚版的《七色光之歌》，希望你们能够喜欢。今天我们成长在阳光下，明天我们成长到精彩世界。哇，谢谢你小朋友，我们很喜欢，也祝你天天开心。电视机前小朋友们，智慧树特别节目智慧小魔星已经开始了，你们更喜欢哪位小魔术师？你们觉得谁变的魔术更好呢？赶快写信告诉我们吧。凡是给我们写信的小朋友都将有机会获得由我们栏目送出的精美礼物，赶快行动起来吧。咕噜咕噜，知道怎么联系我们吗？和我们一起唱起来吧。发条微博和我一起分享吧，艾特我；传张照片和我一起分享吧，艾特我；拍个视频画张图画寄给我，寄信地址一定要记牢，要记牢哦。北京市1008信箱，123信箱，智慧树栏目不动手，手把不动手，邮政编码是1000038，啦啦啦，小朋友们快点来。Thank you.